这里必将遭到全面和彻底的时代。主义的火炬照亮人类前行之路，不断崛起，不断扩大的国际影响力。欢迎收看《教书匠看天下》，这一期的话题是：不能再出现让医院停业整顿的决定失误。在让全国人民揪心的西安疫情中，曾经发生过孕妇流产和老人因心绞痛、因就医不及时而离世的不幸事件。反观事实真相，并不是医院见死不救，而是多数医护人员对此情况并不了解，只是个别人员机械呆板地执行了临时规定。随即相关机构下达了不能以任何借口拒绝收治疾病患者的指示，并对相关医院领导进行了警告、免职处分。这些举措都是积极的和负责任的，但随后出台的决定让社会各界感到惊愕，那就是宣布对西安高新区的两家医院停业整顿三个月。当前让全国人民欣慰的是，西安疫情已经得到根本控制，但是反思让医院停业整顿三个月的做法，不能不引起我们更深入的思考、警示和借鉴。首先，这个惩罚并不合理、不合法。在全国全力抗疫的紧要关头，通过行政手段让有关医院的机关干部和医护人员坐下来学习文件和领导讲话，对照自己找出问题、制定措施，这种走过场和形式主义的整顿是否对抗疫更加有效？哪个医院的整顿需要三个月？其次，对医护人员不公平。医护人员都受到过高等教育，坚信他们当中大都有着高尚的医德，有着丰富的临床经验和医疗水平，绝不能因为个别人的失误或做法的不妥，就让所有的医护人员担责受罚，都要挨板子。这样一人生病，大家吃药的简单处理方式实属荒唐，再次给老百姓带来巨大麻烦。让医院停业整顿，受到影响和损失的是谁？之前所有预定的约诊和手术都必须停止了，尤其是在这些医院附近的群众，他们需要到更远的地方去就医，从而成了最大的受害者和事故后果的承担者。最后，相关机构的管理模式还是人治而并非法治，在国家法律和地方规章里并没有动辄就对医院进行停业整顿三个月的条文规定，他们也没有这样的法定权利。在这样的情况下，应以避免发生误诊和教条主义等典型事例为目的，而不是以极左的方式简单和粗暴的随意让医院停业整顿三个月。经过了解相关情况得知，这两家被强制停业整顿三个月的医院，在2019年底武汉爆发疫情时，他们派出了330人的医疗队，为尽快平息武汉疫情做出了贡献。在西安发生疫情后，他们也加班加点的先后做了100多万次的核酸检测，这两所医院功不可没。之所以说相关机构让两所医院停业整顿是错误的，并不符合党和国家政策，也是典型的懒政行为。这是因为啊，一是他们并没有真正确立大局观，党和国家的根本宗旨是维护人民利益，而恰恰是少数人忽略了这一点。在全国合力抗疫中，他们所关心的只是自身的权威性，二是为了贪图一时的稳定，全国人民将喜迎北京冬奥会和二十大，的确更需要社会稳定和国家安全，但不能通过简单从事，用自己的懒政给社会造成更大的不稳定因素。三是还有更多的群众需要医院，不仅疫情期间，就是平时人民群众需要医院的
及时救助。相关机构忘记了，在任何情况下，人民生命安全都是最重要的，而绝不能做因噎废食的蠢事。四是需要停业整顿的是相关领导和机关，他们需要找回自己的初心和定位，需要深入学习党和国家的政策、法律和规定，认真对照检查自己，绝不能动辄就盛气凌人和自以为是。而如果只是关心自己的政绩，而忽略了对人民的需求和关心，这样做的结果并不利于维护社会稳定和国家安全的大局。疫情是天灾，世界人民都应该全力以赴的合力应对，但是绝不应该再出现人祸。不管是国外的霸权主义，还是各个层面的官僚主义，虽然这场疫情有太多的突发性，没有更多的成熟经验可供汲取，但是在任何情况下都不能忘记，我们最根本的宗旨是为人民服务，而医疗卫生领域的宗旨是救死扶伤，实行革命的人道主义。根据本地医疗条件和防疫实际，各地防疫的要求及方法、方式可以多种多样，但毛主席为我们确立的根本宗旨永远不能忘记，更不能背弃。真正把人民拥护不拥护、满意不满意、喜欢不喜欢作为各级政府工作的立足点、出发点和行动指南，以实际行动迎接党的二十大胜利召开。好，今天就聊到这里。